Mr. Donald Trump。 大家好，今天首先你们可能会奇怪为什么这么暗，因为我现在停电了，也没有网，我只听到外面呼啸而过的警车、消防车，我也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是呢，不管是有灯还是没灯，都不影响我自己发出一点光亮。那么今天要聊什么呢？我们国家在庆祝抗美援朝战争胜利70周年，但是就在今天，美国的各大院校也在纪念着另外一件事，也就是联合国成立75周年。那么在这样隆重的节日，我也是受邀参加了两个纪念联合国成立75周年的研讨会，有幸作为其中一个研讨会里唯一的一个亚洲人，也是唯一的中国人，向上面发言的嘉宾提问。对大家啊，一向看我节目的人可能觉得，哎，联合国或者国际组织到底有什么用啊？联合国你说五常想干嘛就干嘛，对吧？对，这只表示了一部分联合国的职能，或者说它没有能完成的事，特别是涉及五常的核心利益的时候，基本上啊，特别是美国还可以跨过联合国安理会形式的啊，这是它的一贯作风。但是这并不代表联合国在它成立75周年里没有干什么实事。事实上，联合国为推动地区和平也好，让全世界的人类都能有一个更好的生活也好，是做出了非常多的贡献的。我们看到的冰山一角，或许就是联合国只谴责美国，从来不敢制裁，或者叙利亚问题没有办法解决，难民只能摊发，什么乱七八糟的人都能上去大谈人权，拿人权当最好的道德绑架的筹码，这个是我们所看到的。但冰山一角的下面，它也干了非常多的实事，包括呢，不限于世界银行 World Bank、 世界货币基金组织 IMF、 国际海运航运组织。这干嘛的？各位要是收快递，然后全球购什么东西，没有联合国从中协调各个国家之间的物流，这个玩意做不起来。还包括跨国通信，电回来了，哈哈，开心了。再者还包括呢，比方说清扫啊，战后留下的这些地雷啊、炸弹啊、毒气啊，联合国都有帮助，保护偏远地区能够有干净的水和食物，落后地区孩子的教育，这些也包括在我国的投资。但搞笑的问题是什么呢？因为与会的绝大部分都是白人。而且就他们后来的发言来看，都是清一色的白左，所以整个会议的基调啊，从一开始比较中性的啊，评价啊联合国对全世界做出的贡献，话锋一转，在提到对未来联合国工作的愿景的时候啊，意料之内，情理之中，我估计他们还看到我是唯一一个中国人，感觉浑身上下每一个民主人权的细胞啊，那都是已经沸腾起来了。我生活中其实严肃的时候是挺严肃的，结果这哥们发言之前还瞥了我一眼，可能我就是这样的时候看起来挺好欺负的，是吧？不成想本来想奚落调侃一下我，赢得满堂白左的喝彩，结果挑到个战斗力最强的。怎么说呢？我们都应当感谢联合国75周年对全人类做的贡献，在未来的工作中，我们应当着重把目光放到发展中国家，随着经济水平的提升，着重凸显出对西方宝贵的对专业技术的保护，对言论自由的宽容，对人权底线的保卫啊，或者叫捍卫，用的是 defend。同时还要避免超级大国利用它的综合国力对周边的邻近小国进行武力、军事或文化上的威胁，特别是中国。如果说要问我联合国75周年我学到了什么，就学到了作为一个捍卫自由与人权的国际公民，我是多么自豪与骄傲。我也站起身，就现在这个表情，但是声音很响地跟他们说，你们或许不知道，我们大家在这里庆祝联合国75周年的时候，我作为中国人，我的祖国，我们在庆祝什么？在庆祝抗美援朝，也就是你们说的 Korean War 韩战胜利70周年。如果说联合国75周年教会你的就是成为一个自豪而且骄傲的民主自由人权斗士的话，那他教会我的就是斗而求存，以斗争求和平，和平存。感谢联合国军70年前在天寒地冻朝鲜的雪地里和我们中国人有了一次彻底的交流，让我可以挺起腰板自豪地对你们说出，我不是美国人，我是中国人。假如你真的对我们有如此多不满的话，不妨放马过来，70年前能打败你，70年后也可以。我们从来都爱好和平，但是也从不畏惧战争。我们希望和全世界成为朋友，但也绝对不怕被成为对手。至于你的冷嘲热讽，我要感谢牺牲在朝鲜前线我的先辈们，可以让我和你一样骄傲和自豪地说，我根本不在乎。然后场面就非常尴尬，主持人就打圆场说，不要带入太多的感情，联合国倡导和平对话协商解决矛盾，而不是武力解决争端。照我们中国人的处世哲学，金玉满堂，莫之能守，大巧若拙，大辩若讷，有能耐你也别到处显摆晃荡。但这样的习惯一次次在历史上跟美国的交锋呢，我们发现
他尊重强者。如果你是强者，他对你退避三舍；假如你是个弱者，不但要欺凌你，还要在你背上踏上一只脚，之后还要从把你身上剥削压榨出来的一切取那么一丁点假作人意喂回你的嘴里，美其名曰自由与人权的赏赐。在这点呢，其实我们的古人有所总结：上德不德，下德值得。到底是谁要需要你的无偿援助了？你去叙利亚，去阿富汗，一把战火烧得人家家破人亡，到头来再假作人意给人家建廉租房，摆拍几张美国士兵为当地难民孩子吃巧克力的照片，这是白左作为世界公民骄傲和自豪的资本吗？而很显然，假如我们从现在的目光马后炮的去分析，当时我们还没有决定要入朝参战时，我国面临严峻的战略形势的话，如果毛主席没有深远的战略眼光，整个我们国家的领导层没有坚定的革命信念，全国人民没有牢固的国家认同，任由美国人推到鸭绿江边，还不说是鸭绿江呢，美国人放出豪言说什么不是鸭绿江的问题啊，推到山海关，50%当时新工业的工业基地全部暴露在美国陆军和空军联合打击的炮火之下，更不要说推到山海关了。很多公知试图从志愿军的伤亡和美军的伤亡战损比来说明啊，打了这仗我们是亏了，但有两点是他们极尽要模糊的。第一，就是美军的伤亡或许少，但联合国军的伤亡非常多，联合国军不算人是吧。这哥们为什么有名呢？他一开始朝鲜战争初期的时候，他是韩国陆军第七师团的师团长，结果遭遇了人民志愿军，直接被打到取消番号，人全打光了，然后又给他派军队，然后当了韩国第二集团军的军团长，这回直接被全歼了，全歼完了又给他派兵啊，当了第三军的军长，然后这回被打到鸡飞狗跳，仓皇逃窜，逃亡的时候被美国人拉住说你部队呢？不知道。辎重呢？不知道。敌军呢？不知道。一问三不知，美国人怒不可遏，赶紧滚。自那以后啊，韩国的这个集团军的什么军团长啊，什么师团长，指挥权全都没有了，全都归美国人指挥。整个作战呢，跟抗日战争的时候鬼子扫荡是差不多的，前面乌泱泱一大堆联合国军，后面跟美军。所以看问题啊，一定要透过现象看本质。我跟各位说，我是理性，一半客观，有的时候我也很感性，但我绝对不中立。在这个特殊的日子，又是纪念抗美援朝，又是纪念联合国75周年，各位好好想想，我们如果不打赢这场仗，有我们在联合国的位置吗？或者再问一句，如果没打这场仗，我们现在会在哪儿呢？现在的我们是否还在过印度一样的生活呢？